有人说现在不是可爱教主了吗？我从来没有觉得自己是啊，就是大家这么称呼我，我很谢谢。每颗泪都变成珍珠，每盏灯都像许愿的蜡烛，每一天都值得庆祝。歌单里面，有人问我歌单里面有没有庆祝？没有呢，没有庆祝呢。你们真的会很想要听我唱庆祝吗？因为庆祝它怎么说我觉得这首歌很好听。应该说，其实我很多首歌，像是我有说过的庆祝啊、甜心咒啊、狼来了啊，就是有一些歌不就是我不太会再唱了吗？当初最简单的梦可别忘了，每个梦都得到祝福。每颗泪都变成珍珠，每盏灯都像许愿的蜡烛，每一天都值得庆祝。不好意思啦，因为刚刚其实我刚刚是看错词、看错段啊。但是我不是不喜欢那些歌，其实坦白讲，我更多就是觉得里面的歌词，我现在去唱会不适合。有人说现在不是可爱教主了吗？我从来没有觉得自己是啊。就是大家这么称呼我，我很谢谢，但是我从来没有认定自己是这个教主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觉得，就是我就是没有到可爱到可以当教主的地步。我要唱《甜心咒》，你们听过这首歌吗？因为这首歌是2006年《遇上爱》专辑里面的歌，然后。我真心真意就是不可能再唱它，很害羞。就我唱它会害羞，它好听，但是我害羞。好，副歌真的很害羞诶。喜好前面喜欢的人，什么血型星座，什么生肖，会 不会刚好？我的秘密他也很想知道。总有太多的没把握，不确定，忐忑的心不能平静，怎么做才安心？真叫人伤脑筋，只好使出独门绝活，先转转灵活的眼球，再捏捏耳朵，默念三遍 Bring your love，让脚步轻快飞舞，欢乐毫不保留，Everybody 甜心咒。先转转灵活的眼球，再捏捏耳朵，默念三遍 Bring you love，让笑容甜而不腻，感染你的四周，无所不能甜心咒。OK，真是相当害羞，你们懂吗？你们懂那种感觉吗？